怎么了？没事儿，薇薇啊，你生完了一定要做好产后修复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打个喷嚏都那啥。哪啥呀？容尿。那怎么办啊？没事儿，一会儿去洗手间处理一下就行。你也不用紧张，生完了去做做瑜伽，石门盆底肌、腹直肌都是可以恢复的。主要呢，我之前生老大老二都是顺产，你看我这肚子，我告诉你啊，生孩子就得趁早，还能修复的好一点儿。我不会也这样吧？那甘师傅说，你这身体的变化，哥那边反馈有变化吗？他敢，他那褶子都长到后脑勺去了，还嫌弃我，有那么夸张吗？我告诉你，练瑜伽还是很有效果的。那你接着练呢。那你带这3个孩子有时间吗？时间嘛，挤总是有的。再说了，我给老程家生仨的，再怎么说，给我多请个保姆吧，让我也得轻松一下。你跟我练啊，产前也能练，练。来吃点水果啊！哎，来，我自己来。刚洗的。好。直到我的儿子出生之后呢，我才知道，哦，原来是这样一种深刻的牵挂。上次说的那个事，你有帮我问问薇薇吗？哦，问了。哎呀，薇薇最近啊特别忙，她说了，他们公司呢现在没有招工的计划，如果有了，一定是优先考虑。咱薇薇忙，别回头想不起来了。你再打个电话跟她说说嘛。她，你就跟她说说，提醒一下，别忘了就行啊。我。薇薇啊，在忙吗？看到给我回个电话。来了。哎，爸，怎么了？薇薇啊，那个白叔叔你还记得吧？前些天我跟你说过，他女儿的那个事儿。哪个白叔叔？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开着免提着呢。要不这样，让白叔叔跟你说。哦，薇薇啊，我是你白叔叔。哎，白叔叔好。叔叔就想跟你说说白慧工作的事。你那儿最近有招人吗？哦，这事儿啊，那个我爸跟我说了，我们公司目前呢是没有招人的计划，但是我帮白慧留意着，行吗？一有消息我就告诉您。别等了，明儿叫白慧去见见你呗。我闺女啊，人老实，工作能力也有，哪个老板要用她呀，特省心的。产室8号姚薇，请到第2诊室。哎，那个白叔，白叔叔，这样吧，您直接把白慧的电话给我，我回头跟她联系，行不行？好，谢谢薇薇啊。不客气。那这样，我这边正产检呢，该进去了。哎，薇薇啊，产检完了以后告诉我一声啊。知道了吧？进来。林医生，这是我们俩的一点小心意，算是我弟妹肚子里这个。您呢，帮助我们家孕育了4个小生命了。嗨，你看你们还这么客气，能让病人和家属认可呀，是我们最开心的事儿了。这姚薇呢，就是有点胎盘前置，之前这先兆性流产呢，就这个问题引发的。我之前嫂子不就是这个吗？不过你目前都稳定了，你也不用太担心。吓死我了！没事。那林医生，我能正常上班吗？你什么工作性质啊？太劳累可不行啊。坐办公室的，偶尔也跑业务，但基本上都是坐车。啊，那没问题，该上班上班，该干嘛干嘛。
老在家待着，那闷得慌，对孩子也不好，是吧？就是。哎，你也不能这个太过于运动啊，还得多休息。当然当然，保持好心情，多补充营养。哎，就按照我上次给你开那个营养单子吃啊。行。哎，医生，你能在病历上帮我写上“可以正常上班”几个字吗？嗨，家里有个倔强的男人。行。哎呦，看出来了啊，你这老公可够倔的，可太倔了。因为我也害怕观众要是知道我有孩子了，我就再也演不了谈恋爱的戏了，戏路变窄了，失业了。但是其实我应该用我自己的实际行动，告诉各大导演，呼吁整个行业。你看这上期节目上面的弹幕，全都是说什么女艺人年龄焦虑啊，女演员当妈了是否还能接这种少女角色？我就说陶若妍只要公布了她当妈的身份，她就是表现的再好再有演技，观众也不会再买她账。看我这儿事后诸葛亮，大家好好想想，怎么把下期的数据提上去吧。知道了，媳妇儿，你也得悠着点啊，别太累了。